心、寒心、李仪。教育大学民主墙出现恭喜蔡斐若莲之子魂归西天字句，由于林郑月娥和一众掌权人物的迅速严厉和用上最高级词语谴责，因而引起社会极大回响。教大校长张仁良表示愤怒、痛心和内疚，讲行为超越了人性道德底线。教育局局长杨润雄对张贴言论的异人将来成为老师感到担心。教大校董会主席马时亨更加称要追究到底，磨刀霍霍之声令人不寒而栗。林郑月娥第一时间发表声明，表示对有违道德的冷血言论极度遗憾，予以强烈谴责，对事件是极度关注的。极乜嘢大不了的事啊？不是就是对一个很多教师和学生憎恶的人遇到不幸表示幸灾乐祸。作为一个文明社会有教养的人，当然不应该有幸灾乐祸之心。出现这样的标语，掌权者是不是应该反躬自问，是不是有些事情出错呢？而不是立即对作出这些言论的人士就是磨拳擦掌。市民也不要立即道德主义上身，未搞清是非就祸应权贵。2006年接连两名教师跳楼身亡，时任教统局常任秘书长的罗范昭芬就说，如果是跟教改有关，为什么只得这两个教师自杀呢？2016年10月，教育局长吴克俭在防止学生自杀委员会报告出炉之前就说，大专生自杀因为生涯规划做得不好，够凉薄了吧，为什么没有厉声谴责呢？前港大学生会会长先晓南日前发表文章，讲他和蔡若莲同为防止学生自杀委员会成员，会中有讲人话，站在青年人一方的委员，但蔡若莲不是其中之一。而最后报告出来了，使他绝望的，甚至是曾经想过要带着委员的身份以死控诉，想到美好的日子离年轻人好远好远，好难感觉到悲愤。蔡不是讲人话的人，他是什么人呢？在2006至2013年出任教育局课程发展主任，他参加的计划都加入普教中元素。他后来担任教联会副主席，教联会在2012年出版国情教学手册，指共产党是进步、无私和团结的执政集团。这本书成为反国教示威的导火线。早前香港01引述消息人士就说，原来北京属意蔡若莲坐政做教育局局长的，因为教育政策是政府的重中之重，需要信得过的人担任大旗手。不过林郑就担心蔡若莲红底会引致民情反弹，先至将蔡若莲就降一级任副局长。6月传出他会担任副局长消息，教师在网上发起联署反对任命，有17000人联署。自从2015年以来，就香港年轻学生自杀成为风潮，两年一共有71名学生自杀身亡。不过只是有蔡若莲大旗手长子才赢得一片问候之声，好像71个生命都不是生命，而只是有蔡若莲的仔的生命才是生命。71人的轻生很大程度跟香港的教育有关，而蔡若莲就是荼毒教育的推手。孙晓南悲愤到想以死控诉，个别年轻人因泄愤而有不当言辞甚至激进行为，是不是情有可原呢？我同情所有年轻的轻生者，包括蔡某的仔，但是对权贵的虚伪的双重标准的道德感觉到护心，对他们的极度遗憾感到遗憾，对他们的强烈谴责感觉到要谴责，对他们追究到底的用心感到寒心。